您正在收听的是 KQES 华语公共广播电台的本地新闻，我是东明，我是李青。今天新闻的主要内容有：西雅图被评为全美最适合过圣诞节的城市；数万家庭因大风停电；西雅图学校毕业率呈上升趋势；圣诞老人为需要帮助的孩子送礼物。下面请听详细内容。根据个人理财网站 WalletHub 的一份最新报告，西雅图在全美100个最大的城市中被评为最适合过圣诞节的城市。圣诞节是一年中美国人最喜欢的节日，也是最昂贵的节日之一。从装饰、食品、礼物到旅行，都需要花费不少钱。WalletHub 网站根据节日消费成本、圣诞节传统活动丰富与否和捐赠水平等32个关键指标，对美国100个大城市做了分析与比较，得出西雅图是最适合美国人过圣诞节的城市。排在第2位的是佐治亚州的亚特兰大市，内华达州的拉斯维加市排在第3位，内华达州的北拉斯维加市垫底。迈阿密大学农工商学院管理系供应链管理专业副教授姚金表示，衡量最适合度圣诞的城市的前5大指标，第一是市政活动，如灯光秀越多越好，其次是多样性，在一个多元化的社区里，不用旅行就可以看到各个族裔的人们以世界各地不同的文化、不同的方式庆祝圣诞节。第3是犯罪率，其后是人均公园及人均教堂数量。根据美国零售联合会的数据，2022年美国人在节日期间的支出约在9430亿美元至9600亿美元之间，这是有史以来的最高水平。圣诞节夜晚至周一凌晨的大风导致普吉特湾地区数万家庭失去电力，截止到周一下午，仍有超过1万户家庭还没有来电。周日晚间的大风，阵风强度超过每小时50英里，夹带着大雨，造成大量树木断裂，压断电线。周一早上9点左右，普吉特湾地区有近9万户家庭停电，其中以普吉特湾能源公司的客户为主。经过一天的抢修，在周一下午6点半左右，仍有约 1.2 万户家庭没有来电。天气预测显示，周二上午，另一股来自太平洋的天气系统将再次来袭。奥林匹克半岛以南的太平洋海岸地区将面临强风，普吉特湾地区也将有大风及强降雨，可能会造成更多的停电事故。在高海拔地区，天气系统带来的降水将转化为冻雨，给山区的出行造成更大的难度。交通部要求没有四驱车辆的司机在穿越山口时为轮胎加装防滑链。在2019年和2022年之间，西雅图公立学校学生中，有色人种、多语言学习者和接受特殊教育服务的学生按时毕业的人数大幅增加，但这一明显变化很难被评估是学术改善的结果，还是归因于新冠疫情期间学校对毕业要求的改变。由于疫情原因，全美许多学区都放松了毕业要求，甚至从2020年开始自动通过考试，这导致全国范围内毕业率提高。西雅图2021年和2022年整体毕业率达到约 86%。 国家教育统计中心数据显示，自2019年以来，在完成至少一门进阶课程后毕业的西雅图学生激增，有色人种、多语言学习者和拥有个性化教育计划的学生都有至少 10% 增长。另一个积极的指标是黑人学生毕业率上升近10个百分点，这表明用于支持有色人种的教育计划和资金正在发挥作用。西雅图公立大学和职业准备部门执行主任凯莱布·伯金斯称，个别学校在保持学术严谨性的同时，普及新的进阶课程和国际学士学位课程的变化都是导致学生成绩飙升的因素。值得注意的是，即使2022年校方允许教师给学生打出不及格成绩，毕业率依然在增加。伯金斯表示，虽然毕业率上升，但不等于标准化考试成绩相应提高。疫情期间，全美学生在数学方面损失了超过半年的学习时间。在圣诞节前夕，20多个圣诞老人带着精灵队在华州西部敲开那些要求提供帮助的家庭的大门。今年的冰风暴差点迫使他们停止这一活动，但他们坚持了下来。自1974年以来，一个名为被遗忘儿童基金会的非营利组织开创了圣诞老人送礼物的活动，至今已坚持了49年。
这个过程从11月开始，由成年人提交信件，解释他们今年的情况和需要。他们只是需要一点安慰和帮助，比如一个家庭成员去世了，祖父母需要养育和安抚孩子，诸如此类的事情。今年他们选择了大约800封申请信件，将玩具送到了数千儿童手中。400多名志愿者忙碌了1个多月，完成了所有的工作，从选礼物、包礼物到组织交通运送圣诞老人和精灵们。礼物包括帽子、大衣、围巾、手套、牙刷、牙膏、家里的毯子、食物之类。每个孩子得到3件礼物，而想要自行车的孩子也得到1辆单车和配套的头盔和车锁。志愿者拉里斯奈德分享心得说，孩子们看到圣诞老人突然出现在家里，整个人都亮起来，我们也特别开心。当圣诞老人在公寓或街道上遇到那些不在交付清单上的孩子时，他有一袋额外的玩具可以分发，为更多的小家伙增添笑容。这里是 KQES 华语公共广播电台，以上新闻由东明、李清为您播报，感谢您的收听。